以自然原味的烹调方式、精致的摆盘，融合西方前菜元素与创新，秉持对食材友善的态度，从事餐饮工作15年的 Mason， 用食材连结生活与大自然，创造低负担的好味道。之前一直都是在做西式料理比较多，就是意大利菜啊，然后西班牙菜，然后法式餐厅，对，然后其实我觉得火锅它其实就是没有局限于哪一国的料理，它是一个有很大的发挥空间的地方，可以去做结合，然后去把我之前所学的那些西式的，比如说熬高汤啊，然后跟就是把原汁原味的东西，然后不要过度的去做烹调。对，我觉得好的食材其实它是不需要去做过多的处理。店内的肉品也特别选用日本和牛、西班牙伊比利猪、Pride 等级的美牛、阿里山玉米鸡等优良食材，就连火锅配角沙茶酱、蛋饺也都是手工特制，口感非量产冷冻可比拟。台湾人大部分都爱吃沙茶酱，那以南部来说，我那时候在调的时候，就是有比较偏甜一点，然后比较结合像是沙茶卤的那种味道，然后去做改良，然后去特调出一个我们自己的配方。Mason 为精进厨艺，过去也曾前往日本2星米其林餐厅学习，与日本同事一起工作的期间，被他们的职人精神所深深感动。Mason 也将这份理念带进到他的餐点当中，因此将店名取为良人，传达出良人秉持良心制作粮食这份坚持。记者张硕维采访报道。